每次煮饭最怕备料冰箱乱糟糟，对不对？收纳备餐便当，今天通通一次搞定。今天来开箱这组保鲜盒，它不只是收纳工具，更是每天生活的小帮手。采用吹感高透光材质，不用打开就能清楚看到盒内装了什么食材。多款尺寸都有盖子通用的设计，搭配上密封防漏滑扣设计，能有效减少食材以及水分的流失。最棒的是，它有超聪明的模组化设计，在冰箱或柜子里堆叠时非常的稳固，轻巧耐用又不容易染色。最大推是它的独家滑扣设计，不像传统保鲜盒需要四面扣，单手也可以轻松操作。像这样1号小尺寸的保鲜盒，拿来放酱料、小点心或是宝宝副食品，真的超适合。只要简单滑动两边扣子就可以快速密封。料理常用的辛香料，像是姜片、葱花，事先准备好，冰在冰箱备用。煮饭时真的超轻松。还有我最常用的4号大容量保鲜盒，拿来装汉堡排或是便当都很适合，高度不会太深，拿来放食材非常的顺手。如果想要更厉害的收纳，这款5号妈妈必备的 185ml 超大容量，搭配沥水以及分隔板，可以把海鲜底盘架高，分类更清楚。不管是切好的蔬菜还是备料，空间利用率超满足。还有3公升以及4公升的超大容量7号跟8号保鲜盒，用来收纳杏鲍菇或是比较蓬松的叶菜类最方便。没煮完的食材收进保鲜盒里，保鲜真的是维持的超级好。食物装好之后，在冰箱里省空间又稳固，真心推荐这组出风保鲜的好帮手给你们哦。